那不，应该是63页，你们是应该是63页这边哈，63页的这个图长得像这样啊，上面有一个，下面有一个叙述，在64页底下哦，有一个叙述，就是我里面希望呢，能够帮我产生总共有7个项目的相关设定，那总共有几个，我大概说明一下，第一个就是说呢，要把它移动到一个新的工作表。第二个的话就是怎么样？就是帮我产生上面的这个标题名称，然后呢，把这个图例哦，什么叫图例呢？就是上面会显示出哦，它这个比如说它的这个每一个的这个长条图里面各是代表哪一个区域的哦。所以这边本来在右边，我要把它搬到左边，这个图例怎么移动啊？哦，再来的话呢，我们哦，资料标签。如果你那个图画出来的话，一般是没，上面呢不会显示什么，上面不会显示数字。如果上面没有显示数字的话，那其实很麻烦了，你可能还要再稍微查看一下那个你的报表里面的数字。所以最好是一个图里面就显示所有东西是最好，因为你看就知道了嘛。OK，啊，它的好处是第一个颜色啦，啊，第二个的话呢，它高高低低的一看就知道了。比如说呢。这个101年，这个产品卖这样子；102年，这个产品卖这样子。那一看就知道呢，是什么？销售量大增嘛，对不对？那如果像这个销售量101年这样，102年变这样，好像有点快要不行了。那这个东西的话呢，它好像差不多，所以缓慢的在，它不是跌，它是缓慢的跌的话，哦，那一个趋势，你就可以大概知道一下。哦，一个图马上可以看到一个大概想知道的讯息，那你要再做决策的话，哦，会比较正确一点。我的话，你没有数字就自己推想的哈。那所以呢，里面我希望怎么样？有一个这个数据，这个数字怎么放上去？哦，再来的话呢，还有什么呢？因为你图表画出来的话没有格线，你要把格线加上去。哦，最后的话就是背后有一个那个背景图。那么背景的那个叫填满色彩，那预设我是用一个渐层啊，最上面还有个黄色的，有点像是太阳升起的感觉。那其实这个背后是有个意境的啊，比如说你可能要，不是只是单单数字哦，你要意境说，因为这个产品哦，像黎明升起一样，它即将哦会越来越好哦，可以卖到很久很久哦，一直都是像太阳一样哦，可以持续这么久了。不过这个扯远了哦。但是有的时候其实当然里面需要有一点点哦，你一个想要表达的吧，不然这个东西冷冰冰的感觉就没有什么意思了哈。所以如果你要让你的报表还有你的图看起来是真的很有特色的话，每一次画起来感觉都不一样哦，那你就当然要熟悉这相关功能。那要怎么做哦？首先第一个，我们先把那个刚刚那个图先画出来哦，那先做出那个。表之后的话，接下来哦，我们就是再来哈，把刚刚的这个表啊，旁边那个不影响啊，反正它只是一个有点像是锦上添花的东西啦，哦，没有它还没。如果你要把它去掉，很简单嘛，点它有没有？按 delete 就不见了。OK 哈，哎，真的是好看哈，好，有很多东西是好看不好用啊哈，但是你买了，你就是把它放在那边。哦，然后要把它带出门，感觉好像又觉得就是个装饰品了哈。好，那再来的话呢，我们接下来就是把它变成图。那怎么把这个枢纽分析表变成枢纽分析图呢？其实最简单的功能就是怎么样，可以直接切到选项啊。不过新版叫分析哈，那你可以看到呢，它这个按钮就是叫做枢纽分析图的按钮在这里，所以你游标放这边。再点这个枢纽分析图，OK，那它就会跳出一个枢纽分析图让你选。好，跳出来了。那特别注意哦，你可以选择不一样的图形，那你可以针对不同的你要表达的那个内容哦，那你可以选不同图，像比如直条图就表现它数字高高低低。如果你要表现一个时间轴的概念，就是有时间的那个高，就是趋势的概念的话，也许你可以用所谓的折线图，或者你要再增加比例上面的，你可以再加上什么圆饼图之类的啊，圆形图啊，诸如此类啊，其他一堆。那不过我们刚开始学习啊，我们不要用太复杂了，
我们先用最简单的，也许你请各位用直条图，第一个就好了，按个确定。当然未来其实你用的图不对，你也可以再修改，按确定。好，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它就自动帮你把图给做出来了。不过我是觉得它丢图的方式怪怪的，它直接很率性的就帮你放在这里，而且把你的资料给盖掉了。那接下来你顶多是什么？顶多是说你可以把这个图移到旁边去。我感觉移到哪里都不对，因为旁边我还有这个什么交叉分析器，那怎么办？要不就是先把这个删掉，顶多是移到旁边，可是移到旁边好像又很占空间，不如怎么样？你就把这一个图独立出一个工作表。那怎么样独立出来？其实也非常简单，所以你会发现它图自动丢到上面去。如果你要独立出来，请你直接呢在设计里面不过我叫设计你们如果新版的话，我记得好像也在分析里面会有一个功能叫移动图表你们找一下如果不同版本的话会在不同的位置我是在设计的如果新版的话，印象中好像是在那个分析里面点进去，或者你切来切去，反正就在上面你找一个功能叫移动图表，应该有吧OK 因为这个它版本不统一也是很麻烦就是说不同的版本都有这个功能，但是就放不同位置OK 有点像那个大风吹的感觉吹到别的地方去了好，那这个地方的话我就怎么移动那个图表，然后跟他讲说我要做一个枢纽新工作表，放在新的工作表，然后呢名称帮我叫做枢纽分析图好了反正这个地方的话我就给他一个名称枢纽分析图多一个好，然后按个确定之后就 OK 了把它按确定，那再帮我把这个图放到一个新的工作表这样的话呢就看起来会比较全面，全部都是整个画面就是占满那但是呢它会缺乏几个东西，就我们刚刚看到的就是会有七个部分第一个已经做了移动了第二个的话是怎么样，就是要把那个图表标题字中字要24微软中正黑体然后加粗体或者加红色之类的，也就是说要做出像这个上面会多一个标题那这个标题怎么加以前可能你想说像 Word 里面有那个文字方块拖拉一下，但是在这里不是如果你要增加图表标题请特别注意它在版面配置里面不过问题又来了，你们如果新版的话我记得是在分析里面的前面这边有一个什么新增好像叫什么新增版面配置之类的吧位置不一样，但是是在我记得是在左前方的这个位置那其中的话呢如果你要增加那个图表标题的话，它这边请各位看一下，如果2010的话它这边就图表标题，然后呢让你可以选择什么呢，你到底是要放哪里无的话是没有，预设是没有，那我要放什么，我要放的是在字中重叠的标题呢还是图表的上方呢其实我们要把它改了，这个地方其实我是把它怎么样重叠在上面你们可以看一下那个讲义里面应该可以看出来是重叠重叠跟上方不同上方的话指的是放在这边，重叠的话是指的是重叠就是在图的上面OK 两者不一样那我是用那个重叠标题这个字中重叠标题这个然后呢上面字把它改一下，也许就是把它改成通讯产品报表接下来的话呢把字放大字怎么放大记得输入完这个文字之后我是建议你点一下外框游标不要放里面点一下外框，点外框表示说呢我现在要针对这一整个里面框框里面的字做格式设定，那怎么格式设定呢，请你再从版面配置切到常用里面，那字的话呢我把它改成24OK 字放大，第二个的话呢把那个字的字体变成
微软正黑体，好，或者叫微软中黑体，好，这边的话把它找一下，有没有这个字？一定是有啦，电脑里面都有装哦。微软正黑体 ，OK， 好。再来的话呢，把字的颜色干脆把它改成红色，好，这样的话就完成，啊，就是主板标题的啊。啊，如果你们版本不一样哦，可能就是自己再找一下功，一定会有这个功能啊。我是放版面配置，那，啊，你们的话应该在前面。我记得啦，如果你的是新版的话，请你往左边看一下，然后面其中一个面板里面有一个就是图表标题，好，所以第一个就完成了。第二的话要做什么呢？就是图例的部分。哎，什么叫图例啊？其实呢，在我们的预设值这边就有图例了，它是放在我们的右边。我要把它搬到左边来的话，啊，其实很简单，你就找什么这个东西哈，图例。所以呢，一样版面配置，只是换一个位置。所以我这边把图例的地方点下去，然后告诉他说，哦，在哪个方向呢？本来在右边嘛，哦，把它改成在左边，哦，点一下就可以了。OK。那不过图例现在啊，然后有个重叠，根本不重叠，我不要重叠，所以记得在左方显示图例。好，这样的 OK。好，所以图例里面啊，哦，找一下。反正这个东西叫图例啦，啊，当然如果你觉得不需要的话，你可以把它关掉，就是5就可以了，哦，图例部分，哎，应该不管新旧版都有这个功能，哦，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是，哎，上面这个柱状图哦，直条图上面要显示数值，比如说我要显示它到底这个2万5，那2万5 我如果要显示的话，记得哦，它是在资料标签，所以各位找一下资料标签，这个东西叫资料标签。那如果说我要显示在最外侧的话，请你选择叫终点外侧，哦，那至于什么其他的啦，我想你自己再玩玩看，比较常用的还是终点外侧，哦，点一下终点外侧，资料标签的终点外侧 OK， 那你会发现上面的这个数值就出现了，那好处是真的蛮方便的，直接看就知道，而且马上看图啦，就不用再去看那个表了，我每次要切来切去太不方便了，直接就图上面你就帮我标数字就好了，我一看就知道了哈，哦。那再来的话呢，就是说呢，格线，哎，目前只有水平格线的主要的。那如果说我要什么呢？格线还有什么，次要的啦，还有垂直的都要的话，那这个部分请你找到格线。格线里面的话，哦，啊，其实也是一样哦，所以你的版本不一样，自己找一下。这边的话，横向的是水平的，水平的主要已经有了。把次要也打开好了，所以你再点一下次要的格线里面呢，点一下次要的，哎，次要也出现了。那我要垂直的主要的，所以垂直的主要点一下，哎，这样的话就帮我把那个格线也画出来啊。因为有的时候啊，你如果没有格线，说真的要参照那个高度啊，还是麻烦，还要这样看到底是对齐哪一个啊，就是数值不好对，所以呢，其实用把那个线给格线给画出来会稍微比较易于辨识的，哦，啊，最后的话就是我刚刚讲那个最后那个背后的颜色啦，也填颜色很简单，记得一点选的时候记得点那个绘图区哦。那怎么知道点有没有点到绘图区？你点一下哦，如果说它这个点点是在这个表示选到的是垂直线，那有的时候你要记得哦，它有时候会不小心点到什么，点到水平的，点到垂直的，那这个都不对哦。记得是不要碰到格线，不要碰到格线的位置啊，哦，不好点啊。啊，点哪里？点没有格线的地方哦。哦，这个有点哈，哦，好，点一下，好，哎，又点到水平了，再上去一点点，好，这样就 OK 了。那这个时候啦，其实你可以看那个端点的嘛，这个点点啦，如果是选到是这个，表示是绘图区的哦。那我们是针对这个绘图区去给它颜色啊，最简单的方法了，其实真的就按右键里面的话哈，还会又点到别的，按右键哦，所以这个比较容易点到别的地方，你给它再点旁边一下，再回来里面，好，然后就是去按右键去点选，哦，这个时候 OK 了，绘图区格式，所以。再不然就是说，如果你怕说常常点到格线哦，不然就是格线是在绘图区设定完之后再加，这样就比较不会有那个问题。那你可以看到这边会出现右键会出现绘图区格式，你就再把它设定一下。那里面有哪些可以设定的呢？
点这条线啊。OK 哈，一次 OK。那里面的话呢，如果新版好像也是一样，绘图区格式，那我就把它改成建成填满。建成填满里面的话哈，记得呢有一个预设值，预设值里面的话呢有一个叫黎明的，哦，就是黎明啊，黎明点下去。但是这个也是问题，新版哦它没有这个预设值，它是换成另外很多很多让你可以挑的啊。那你就挑一个接近的就好了，哦，它也许名称不一样，哦，啊，我点一下黎明，啊，记得，哦，是绘图区按右，就是右键绘图区格式，哦，然后呢建成里面，啊，再来的话就是把色彩改成黄色就好了，它会针对第一个线色彩，就是最上面的色彩改成黄色的，这个时候关闭之后的话，哦，结果就 OK 了。好，那我们可以怎么样把它这个最小化那个面板，好了，这样子看起来好，就是最后的结果了。哦 ，OK。那另外还有一点呢，啊，也是同学问说，老师你这个字太小了，我看得很辛苦哎，欸，有没有？整个都要很贴着看才看得到，所以啊，哦，特别注意未来哈，哦，如果你那个上面的字太小的话，该怎么变更？其实教各位一个很简单的诀窍，也是按右键。按右键只要看它字型就可以了，比如说我要针对下方这个地方的字把它放大一点，按右键它一定会出现一个字型，你就针对那个字上方按右键字型的地方，哦，把它改大一点，比如说我想要把它改成14号字好了，看起来会比较清楚，并且字要变成红色的话，你可以把字型的色彩改成红色，好，按右键哦，字型就可以了，哦，按确定，哎，马上变大了。那旁边的标签可不可以？也可以啊，按右键，字型啊，哦，比如这个标签太小，我想要把它改成12号字，然后呢，字的颜色稍微变成那个嘛，这个好了，蓝色的，按确定，好，这个蓝色出现。啊，这个图例可不可以？我印象中好像也可以，图例太小哦，把这边再改成14好了。好，然后颜色可不可以改？可以。哦，看改一个，反正就不一样的颜色，让它有鲜艳一点的效果。那标签这个可不可以改？我印象中好像也可以改，按右键，哦，然后标签字把它放大到14号字。哦，颜色要不要变更？别红色可以，哦，按确定。哦，你会发现标签也可以变更，不过标签它好像有分成哪一个柱状图的颜色。哦，啊，如果你选的时候，哦，要全选的话，是不是它好像没办法全部选，它好像都个别，哦，它有这一个它就变成一样的颜色，所以如果你要针对不同的柱状，哦，不同的区域做颜色设定的话，啊，你也可以用一样的方法，这样子的话呢，你的字的颜色跟大小，哦，还有字型就可以马上变更，所以你那个图一定会长得跟别人不一样，哦，所以就是要看起来，哦，该清楚的清楚，哦，然后该表达的部分凸显出来，哇，这样就会有亮点了。OK， 所以请各位试一下，把那个枢纽分析图的部分，哦，相关功能，哦，再试着做做看，哦，那我们大概就是利用那个讲义里面的第63跟64，哦，这个部分呢做说明。那我这个因为版本是2010，哦，所以我后面解答65、66，哦，后面都有那个我刚刚做的动作的截图画面，哦，不过这个截图画面呢，可能还会是版本差异比较大的地方，所以这部分的话，哦，请各位就是如果你的版本跟我不一样，那可能就是稍微找一下了，哦，啊，概念我觉得主要是观念正确，以后你要设定那个图应该就比较不是太大问题，哦，试一下这个部分。